好，来继续来看这个艺人秦伟涉嫌性侵，红判有期徒刑8年，确定早起到南投地检署报道。这个报道的时间是早起的9点半，伊提早到8点，就先为边仔门入去地检署，想要来撇开着媒体。但是要坐车到台中家乐的时阵，也是去用媒体甲包围。伊戴帽啊挂喙罨，用外套甲手铐甲牵起来，一句话都无讲，头咧咧就冲去伫车顶。 请问有什么话想说吗？艺人秦伟戴一顶帽啊，头刺刺，嘴暗砸面，手举外套，含伊手铐，对南投地检署行出来，紧上车。要不要跟被害人道歉？ 面对询问拢无回答，伊涉嫌性侵一名女编剧，甲另外一名粉丝，佮判处4档的有期徒刑，总共是8档定案。另外涉嫌性侵女做刑事的部分发回警审，原本来到台北地检署报道执行，因为户籍地伫南投，因此申请改到南投地检署报道。 时间是上午这个9点半的部分哈，他提早过来的部分，我们还是得要受理啦。但是8点以后才开始做相关的这个正式的程序。秦伟提早到，也阁行地检署边仔门，闪开媒体，比这个有地悬。但是检察官解说一切符合定时，有量体温，温度正常。南投看守所只会当收容1点半以内受刑人，因此秦伟被安排前往台中的家乐福县。